这一期贝爷既不跳飞机也不跳船，而是选择了滑翔伞。在高空飞翔的他开心的哇哇大叫，完全忘记了降落地点不是森林就是乱石堆。如果直接降落到这些地方不死也残，直接得抬回去。幸运的贝爷终于发现远处的湖泊，这真是不错的降落点。不过千万别有鳄鱼，碧绿的湖泊就像一面镜子，贝爷完全估算不出来他现在离水面的距离。上次就因为降落失误，被滑翔伞包裹住，差点逃生失败。就在千钧一发之际，他跳了下去，与滑翔伞完美分离。冰冷刺骨的湖水刺激了他，只想尽快上岸。滑翔伞可不能丢掉，在野外生存要利用身边一切可用的物品。上岸后就脱掉了上衣，用力一拧，水哗哗的流，太冷了，实在是受不了，还是穿上它用体温烘干吧。眼看太阳马上落山了，收拾妥当后就飞快地向山下奔去。刚走没多远就遇到了挑战，无数的碎石子，坡路行走异常困难，稍不注意就会被滑倒受伤，只能利用背式跑法快速下山。跳起来后快速降低重心，就会跟着碎石向下滑去，既省时又省力。不过就是太费鞋，这地方人烟罕至，行走几天可能都不会遇到人类。要想活着离开，就得选择顺着河流前进。